说呢，其实麻衣呢，他社长自己本身也是单亲家庭出身，那他看到麻衣就是作为一个妈妈这样子，非常努力的在面对所有的环境下的压力，然后也同时呢，给就是自己的家人、自己的孩子最好的。那他看到这个部分，其实非常感动。哦，没有想到社长对我这么这么想，然后。是因为我确实是我一个人在带小孩，然后这些辛苦的过程当中有很多的每天都有发生一些事情，然后有充实的每一天，所以就是社长支持我，就是当今一个人带小孩的辛苦，他懂我的这些部分的辛苦，所以我就有一点感动。啊，但是辛苦当中真的有每天都有感动，然后新的发现。啊，小孩的话会帮忙做家事，比如说洗浴室，然后鞋子的话帮我整理鞋子，就是干净的整理好，然后还有时候擦鞋。还有最近的话对做饭有兴趣，然后他就看 YouTube， 然后他自己学了 omelette 蛋包饭的做法，然后他叫我怎么做，想要这个蛋要软的，想要这个蛋包饭，然后他指导他的怎么说，看督看修他的指导下我来做。四月应该就是真的恢复单身之后，当下你做第一件事情是什么？当下终于这样，哇，结束了。当下其实没有特别的感觉，但是当然那一天是还是有一些难过跟失落，然后也对。每个相遇跟我相遇的每一个人，我感谢。我觉得没有后悔。麻衣自己还会感再勇敢追爱吗？我自己去追爱吗？或者是有没有什么朋友介绍？对。我没有抗拒，不是没有抗拒，有机会的话不排斥。会先设好条件吗？还是现在都 open 都 OK？ 条件。还没有考虑到这条件，我就觉得在一起舒服，然后人生，在一起过得开心最重要。想看最完整的新闻内容，记得下载 TVBS 新闻网 APP。